空间种田逆袭爽文。神奇的脂肪空间开启了安小可的奇幻人生旅程。从168斤的胖女孩到追梦开饭店的励志传奇，安小可通过吸脂、升级空间、制作美食，逆天改命。她如何面对职场打压，还揭秘了如何利用脂肪空间实现自己的价值。跟随我们一起进入这个轻松搞笑、甜蜜温馨的种田奇幻世界，感受从平凡到非凡的转变吧。小飞听书带，你解锁更多精彩故事，订阅不迷路。